就是觉得我，但是我跟你讲，我努力在回想他那天去车我，然后深夜送我回深圳的那时候，我觉得他挺好的。哎，对对对，所以我经常有那努力让自己回想那一个，对那个优点。嗯，对，就是至少自己让他干嘛跑腿，他就干嘛，努力跑腿的，对对对，就是拿不出台面。对对，那一点还能，其实可能他就是对对，哎，说实在就是对这些心情很紧张。对，就是我觉得他在郑怡身上也没花什么钱，但是我可能是，我都怀疑郑怡老是让他跑来跑去的，郑怡会不会心里在给他钱的？应该不可能，应该不可能，那应该没有。我感觉他们把钱算得那么清楚，郑怡没什么的。是有时候偷偷啦，工作上面我们说他干嘛而已，但是人还是没什么嘛。对，这你呢？大大方方。这我跟我老公那时候以前还没有什么打麻将两个人，然后我们不可能两个人同时上场嘛，就基本上是这样子嘛。然后在那里打的时候，反正最后如果我打他打也好，反正赢的那些都是自己拿的了。钱他就有一样的拿的。哦。五十八分就赶紧关闭，但是我跟他说没啥事，你回家。
不是说找那种，就卡那种是没关系的。因为人家有小朋友，然后经常要回南沙，对。然后他经常下班了之后还要直接回南沙，所以他有什么事？就只要你要的东西，人家又不偷懒。每天早上早早第一个到了，好不好？对啊，我几次找到都是他先，他到了，他八点。
气了。一起一天没事。一天，他说我信用。一两天没事，他好像去了第三天。他还没有打电话催。打电话催就真有事了。是真的。对哦，你等到打电话催就有事了。他一天还两天，好像有三天了。那只有一天回去。我回去也要忙啊。哎呀，我们那就很好。你为什么啊？交补习费这些？第一补习费，第二那时候住的酒店，第三还有那些买那些东西。你想不到吧？在深圳一线城市还拿三百六。
啊，你不说你弟做的应该不，哎，你考的不，你只有读没啊？谁家搞来玩？对，因为呢。